兄弟们，在巴基斯坦找个贴身保安要多少钱？今天我就带你们去看一看。你问到保安公司老板了吗？刚才就是那个人，就是那个保安公司的老板了。他这个保安多少钱费用？你们多给多少呢？我说给20000，他说给没问题，可以20000，然后我自己会安排的。保安，然后晚上会告诉你。好，兄弟们，是这样的，刚才那两个大爷是领导，他们自己是干保安的，同时他们也管理很多保安，然后咱们可以直接在他们那里获取到保安的资源，同时呢，他们也会给我们安排保安。真巧啊，直接就找到一个保安公司老板，老板也做这个保安工作吗？那咱们现在看看有没有其他家，然后再等等他们的消息，如果有的话咱们就可以用了。兄弟们，我们又找到了一个保安公司啊，咱们现在问问情况。这是保安公司的老板，问清楚了吗？是什么情况？那管理员呢，有没有保安？兄弟们，看看这个办公室不大啊，但是保安特别多，有400到500个保安，非常厉害啊。现在这个老板在帮我们联系有没有保安，一会儿沟通一下。兄弟们，我们现在留完资料啊，准备离开这里。有消息他会告诉咱们，对吧？对，他这个保安公司是好几层楼，也非常大。兄弟们，这边的保安公司说了，就给咱们联系好就可以给咱们安排保安了，现在已经名额没有了，咱们只能再等一等。兄弟们，巴基斯坦保安这边的工资是什么情况呢？我跟大家说一下，保安公司不是那么容易办的，工资基本上都是一样的。比如说这个城市是25000吧，他基本上所有的保安都是25000，只有根据突突的不同，然后他对应的价格也不同。基本像咱们大个兄弟那样的突突都是一个价格，他们可能要求有那种部队的人员或者是特别专业的那种，可能价格还会稍微高一点，那种可能就是在50000卢比以上，但是咱们其实也没必要，咱们现在准备再等一等，看看有没有消息，他们再给咱们找着。到目前为止，我们在这个城市已经找了4家保安公司了，基本上是没有保安了。在巴基斯坦，保安这个职业真的是供不应求。我们已经回来了，就是门口那个有个老大爷，保安公司老板，那个人已经给我们推荐了一个人，后天过来上班，但是其他公司都没有。那个老大爷跟我们说，那个保安也有工作了，只能用一个月。那我们现在很需要这个保安，先让他来干一个月吧。一个月他说了25000卢比，后天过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那个饭做好了吗？做好了。那咱们现在进去吃饭吧。准备吃饭了，兄弟们。那个我们现在找的保安的照片来了，我给你看。兄弟们看一下啊，这么快就发过来了。这是那个保安公司老板给我们发的一个保安小伙，他跟我们说是24岁，嗯，长得怎么样，是不是很帅？又来了个帅气保安，咱们后天见。为什么要找保安呢？是这样的，昨天警察来了，说看到我们门口一直没有站岗的，之前大致一直在门口巡逻，一天是11个小时，后来我给他改了，让他周天休息，一天在门口待5个小时就行了，其余时间在屋里坐着学学习。本来我也计划月底找个保安，然后再给他换个突突，既然警察说了，咱们就提前安排上吧。前几天租的那个门店还没动工，对吧刘浩？对，因为房东答应了一周之内给我们把墙弄一下，刚才去看了一下，现在还没有动工。巴基斯坦有挺多的这个人啊，其实不是那么勤快，本来说一周的，现在都十几天了还没完事，比较拖了。到时候回头他弄好了之后会给我打电话的，到时候我们再去店里看一看。我们今天吃的是牛肉米饭，特别香，看这一盆子全是骨头，已经吃差不多了。大致兄弟在外面已经吃完了，就他一个保安，他必须在门口，然后他在外面吃的，他就没在屋里吃。大致父亲拿饭上楼是干什么？给那个牛吃。我看看它上面有鸟吗？一会儿会来吃吗？我们剩了一些这个牛肉米饭，然后扔掉也是浪费了。保安的父亲还有大志都非常善良，大志见到小猫的时候他会主动的去投喂食物，然后跟小猫一起玩耍。大志的父亲也是每天吃完剩的这个饼还有这个米饭就会拿到我们的天台啊喂一些鸟。兄弟们看一下，这里有很多的鸟粑粑，然后这是给鸟喝的水，这是给鸟吃的饭，非常有爱，每天都会吃完鸟。那走吧。好了兄弟们，下期见。